各位同学好，今天呢，我要来为各位同学做这个人类学导论这一门通识课程的一个课程介绍。那人类学导论呢，在台东大学是一个属于跨领域的一个核心通识课程。那么所谓跨领域的意思就是希望同学们来自不同的科系都可以来修这个课。那由于是一个通识课程所以它不会教同学很多这个人类学专业的这些术语反而呢是从一个比较一个浅易的方式让同学能够明白人类学到底是什么，人类学家到底在做什么。那另一方面呢，这个课也希望给同学一些实际的人类学的这个研究方法的体验，所以我会加入一些这个田野调查的一些这个设计。那我是谭昌国老师，那是公共文化与事务学系的助理教授。那我们现在了解一下这个课程的课程目标。首先我会跟同学们介绍人类学是什么人类学的定义是什么那人类学顾名思义呢，是对人类的一个探讨，对人类的一个学问。那么人之所以为人，或是呢人之所以跟宇宙中其他生物有所区别，其实是有一些原因的那么人类学呢，就是要去探讨这些原因。那么人类学家会从这个最基本的人的生物性开始，比如说人会说话比如说人会直立行走等等这些现象开始去探讨，一直呢探讨到这个人类的文化人类具有非常丰富又多样的这些文化性，甚至呢人类因为居住在不同的环境他们会适应，甚至呢会去创造出各种不同的这个文明来适应环境。就像我们看到现在人们使用这个手机、使用电脑各种这样的一个设备，都是人类一个不断的创造的一个结果。那么人类学呢，就是要探讨所有的这些现象。那么第二个部分，那我们知道现在有4个主要的领域是人类学的探讨的一个方向。第一个就是这个体质人类学体质人类学是探讨人类的身体还有人类的这个生物性比如说这个头发的颜色啦、皮肤的颜色啦、骨骼的构造啦等等，还有探讨从人类的基因去探讨人类的这个祖先的起源那考古学呢，它是帮助我们去了解这个过去的人类的一个文化，特别是那个没有文字记载以前的一些文化，那是透过一些在地表之下的一些文物的出土帮助我们去认识到人类过去的历史、人类过去的文化。那第3个分支就是这个语言学。语言学呢，现在也是一个非常庞大的一个学科了。但是呢，这个人类之所以跟其他的生物有差别其实很主要就是一个语言上的一个使用。那么人类学家呢，他对这个人类的这个不同的语言还有语言的发展还有这些语言之间的这个相似性或是这个相异性都非常的感到兴趣。那这也是人类学的一个分支那么最后一个分支是文化人类学。我们知道人类会这个创造出不同的文化那么我们知道人类说有所谓的这个石器文化就是使用石器当工具；铁器文化就是使用铁器当主要的工具。到现在呢，使用这个各种各样的这些3C 的产品，人类呢不断创造各种各样的文化来适应它的环境，甚至来克服它的环境。这是一个人类的一个文化上的一个表现所以呢，我们也来从这个文化的方面来认识人是什么。第3个目标呢，是要帮助同学去认识这个不同的文化，还有去了解文化的一个多样性那么如果我们能够去学习去欣赏别人的文化，然后同时呢去反省到我们自己文化上的一些限制，或是我们文化上的一些这些不足的地方，那么我们可以开阔我们的视野去能够去了解跟尊重不同的文化。那第4个我也希望同学能够去认识到人类学的一个研究的方法。这个呢，同学如果知道的话，就知道说，我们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对其他民族的认识
我们怎么样去研究一个文化？让同学知道这个知识怎么形成的。那特别在人类学当中，这个主要的研究方法是这个田野调查，还有这个参与观察，那这些是一个是透过这个亲自到一个地方去，跟他们一起生活，然后呢了解当地的语言、风俗习惯，然后呢才进一步能够去了解当地的文化。那这样的一个研究方式呢是非常独特的，可以说是人类学的一个注册商标。台东它非常的特别它有非常多的这个原住民的族群，那你们知道哪些族群呢？其实台东大学本身它的周围就很多很多的原住民，很多的族群，而且不只是原住民，还包括像这个客家人，是在这个花东纵谷的一带，池上关山鹿野这一带有很多客家人，还有呢台东，台东县都有很多的这个荷罗朗，那么甚至还有很多的这个外籍的这个配偶，也在台东。所以台东是一个非常族群非常多样、文化非常多元的一个社会那么我们要好好的利用这样的一个环境我希望这个课程能够带同学去做一些小型的田野的实习，然后实际的去接触部落跟社区去体验到这个异文化。所以这是我的一个课程目标。同学，接下来我来跟介绍这个课程的一个核心能力那第一点就是希望我们希望同学们能够透过这个课程能够培养出对这个人类的一个好奇心。人为什么人的起源到底是什么？然后人跟动物到底有什么差别？然后人类为什么会发展出这么多的不同的文化，这么丰富，这么有趣？那我想这是一个这个课程一个非常基本的一个目的就是对人类现象的一个好奇心跟探索的一个态度那第二个部分呢，我们是希望同学们能够有一种对多元文化的一种理解跟欣赏的这样的一种能力那如果我们不能够学会去欣赏、去尊重他们的话我们可能会这个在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可能会觉得非常的不舒服非常的不愉快、不自在。但相反的，如果我们能够用一种开阔的胸襟能够去了解去欣赏，甚至呢去跟他们做朋友跟他们互动交流，就打开了我们的生活世界。那第三个部分呢，也是跟第二个部分有关的就是希望同学们呢能够不要只看自己的生活的环境也不要只看自己生活的国家我们要学习看那个外面的世界，也就是要有一个国际观要有一个全球的视野。那人类学呢，其实就是它本质上就是要对全世界各种各样的这些人类的现象都保持关心，然后也对发生在远方的一些事情呢，也保持一个好奇心跟探索的态度。第四个呢，是希望培养同学一个自我认识、自我反思甚至自我批判的这样的一种能力。那我们的文化呢，是不是给了我们一些限制？那我们有时候呢，就是开始有一点就是看不到别的文化的优点，甚至呢，这个无法去这个了解去接受其他的文化阿凡达这个电影呢，它就非常有趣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例子你看这个电影里面这个男主角杰克对不对？大家还记得吗？杰克他呢到了阿凡达这个星球他本来是要做间谍的那可是他发现呢，即使他要做间谍他要了解纳美人他们的生活环境，了解这个潘朵拉星球的这个生活环境。可是呢，我发现他在那个地方他非常的没有办法，非常不适应就是他可能随时会被杀死是这个环境对他来讲是非常的不熟悉。为什么？因为他受到他原来的生活环境的限制。但是我发现他后来呢，他就开始去尝试去学习当地的这个生活方式，尝试跟当地的人一样，去骑那个什么灵鸟然后骑一些这个很奇怪的一些这个像马一样的动物他就慢慢的能够适应当地的环境。所以这是一个能够去突破自己的限制，然后去
去了解另外一个文化、另外一个环境的这样的一种能力。那希望同学也有这样的一个能力，而能够不断的去突破自我，甚至去寻求这个创新的这样的一种机会。那么最后是希望培养同学们一个沟通表达的能力。那么在这个课程当中我也会让同学们进行分组，然后去进行这个分组的学习报告，然后在这个田野实习的部分呢，也会让同学透过小组的方式一起去合作，一起去收集资料然后去做报告，一起去做田野调查、访问这些的那希望同学能够透过这个过程呢，学习到一个这样的一个团队合作的这样的一种能力。那这是5个我希望同学们能够借这个课程能够学习到的一个核心能力。同学，我来介绍一下这个整个课程的一个设计那这个设计呢，我们可以用这个图来表示那我们可以分成这个4个区块4个区块。那第一个部分呢，就是这个人类学的概念跟理论这个部分那但是介绍这个概念跟理论我觉得是不够的。那所以我想进一步的去介绍人类学的研究方法跟它研究的一些技术这个部分。那么这个人类学的研究方法呢，是它跟其他的学科不一样的地方那人类学它是一个所谓的质性的研究法是一个田野调查或是一个民族志的参与观察的一个方法。那这个部分呢，同学以前可能比较少听过但是我希望跟同学呢能够介绍，甚至呢做一些实际的演练然后呢做过实际的一些演练之后我们就进一步的我会带同学去进行这个田野调查的实习这个部分。那么但是这个经验呢必须去透过分析跟反省才会对我们有帮助。就像人类学家一样，如果他做了很多的田野调查他也许去观察了1年2年做了1年2年的田野调查，可是如果他不去整理去分析他的资料的话，那么他没有办法去产生知识，也没有办法去形成对当地的一个民族或是一个文化的一个认识。所以呢，这个经验需要分析需要反思，而且呢也需要这个去书写去整理。那么透过这个方式呢，才会形成一个研究的一个成果可以让我们去看到的所以这个整个的课程设计呢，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循环那这个概念跟理论然后呢研究方法跟技术，然后田野调查的实习跟经验，然后反思跟分析，会在这整个过程当中呢会交互的运作它不一定就是按照一种线性的方式来进行，而是会不断的交互的这样的运作让同学逐渐的透过这个方式去认识到人类学是什么。同学，我们再来认识一下这个整个课程的一个进度我们按每一周的一个主题来做一个介绍那这个第一个部分呢，就是一个导论的部分。那么我在第1周的时候呢，会跟同学介绍人类学是什么。那么我会透过一个美国的人类学家叫做鲍雅士的故事来跟同学介绍。那我们会发现从他的故事当中，会发现人类学不只是一个抽象的概念或是理论也不是只是一个研究方法，事实上它更牵涉到说人类学家他是想要去实践他的知识，他想要关心他的一个社会想要对社会有所贡献。那么第2周呢，我们就谈这个人类的演化跟这个种族的这样的一些概念。那第3周呢，我们就进入到人类学的这个其他的分支那第3周主要集中在这个考古学，那第4周呢就集中在这个语言学这个部分那第5周呢就进入到这个文化这个部分我会集中在这个探讨文化的概念是什么文化是一个很难定义的一个概念，大家都在谈文化，但是又很难讲清楚文化是什么。那我们来看看人类学家他对文化的一个界定是什么，对文化的一个了解是什么。所以在第6周跟第7周就是这个方法的介绍。那我也会介绍这个人类学的研究方法的这个伦理的议题
那么人类学因为这个常常要跟这个被研究者有很密切的接触，而且呢，这个甚至是一个长期的关系所以人类学研究上的一个伦理议题也特别的重要也是特别的需要去注意的。那么第7周呢，我们会集中在这个细谱的制作跟练习上面。那这是一个人类学家一个最基本的一个技巧那细谱的制作其实是说起来是相当的简单透过一些简单的符号三角形、圆形、等号垂直线水平线等等的我们就可以去完整的而且快速的记录一个细谱。那我希望同学能够熟练这个技巧，然后呢不只会制作自己的细谱，然后呢也会制作这个小组其他同学的细谱。甚至以后呢我们去做这个田野实习的时候呢，也可以去做这个我们的这个当地居民的一些细谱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方法。那么第8周跟第9周我会开始去介绍，当我们去做一个田野调查，进入到一个田野现场的时候，我们会立刻遇到的一些很基本而且很重要的一些现象。那么其中一个就是这个亲属的现象那么亲属呢，就是这个我们讲说这个家庭的关系父亲、母亲配偶，还有这个小孩的关系还有这个我们讲说叔叔啊、伯伯啊、阿公阿嬷这些这些所谓的亲属关系。而且我们也会常听到什么父系社会对不对？母系社会这些名词。那这些名词到底是什么意义那我们要去做田野的社区呢？那是属于父系社会呢，还是母系社会呢？那我们怎么样去描述它？怎么样去界定它？我想都是我们很基本的一个概念所以我们要先认识这个族群的概念。那么接下来就是一个田野调查实习的展开了所以从第10周是开始去参访社区，去接触这个部落那11周呢，我们要回到教室对这个社区或部落的这个文献资料做一些研讨。然后呢，同学根据这个研讨的结果去做一些这个分组然后方便这个后续的这个田野调查的实习。然后12周呢，我们就进行第1次的田野调查实习我们会按照同学的分组然后呢去进入到那个社区然后就开始去做这个田野调查。那做完第1次田野调查之后呢我希望同学能够进一步的来反思同学收集到的资料。那在反思跟分析资料的同时呢，我会继续的教导同学们一些这个人类学的概念跟理论。13周会主要是谈经济跟政治那14周呢会谈这个宗教、信仰跟仪式的部分。那第15周呢我想就是最后一次的田野调查实习。那么同学们可以把之前所学习到的各种的概念或者所学习到的方法运用在第2次的田野调查实习上面然后15周之后呢，接下来有2周我会持续的介绍人类学的概念跟理论。也希望同学们呢也持续的把所收集到的这个田野资料进一步的分析整理然后呢最后呢整理成一个期末的成果。那这个成果呢，我们应该可以看到，同学把所有这个老师所教的这些概念理论，或是教科书上所写的有一些了解，然后有一些应用。另一方面呢，也把这些概念跟理论呢应用来分析同学所收集到的资料。最后呢，可以对那个社区做一个描绘做一个或是做一个记录，不管是用民族志的方式，或是用一个类似像纪录片的方式来呈现，我想都是非常有趣而且有意义的。那我们希望最后18周呢，就是能够跟社区的居民一起来分享这样的一个学习的成果，一起来庆祝我们完成这整个的课程。所以这是整个的一个课程的一个进度的安排。